同作门徒，耶稣门训24课，第14课，谦卑的榜样，约翰福音13章1至17节，学习者使徒彼得。破冰故事，有个人接到升任为公共事务官的消息，他兴奋到几乎没办法自控。他告诉朋友知，我将要成为伟人，我必须立即做一件新袍，一件可以同我而家嘅地位相配嘅官袍。佢嘅朋友就回答：我认识一个正合你需要嘅裁缝，佢系老年嘅智者，知道如何同每一个顾客缝造最完美嘅衣袍。我将佢嘅地址攞俾你。呢位新官立即就去揾嗰位裁缝。老先生好细心咁为佢度身。之后佢放低卷尺话：我仲有一件事要知道。请话俾我知，先生，你做官做咗几耐？新官就好惊讶咁问：点解呢？呢啲同我嘅官袍有咩关系？啊，如果冇呢个资料，我系冇办法将长袍做好，先生。你知唔知？新任嘅官总系对佢即将上任呢件事感觉到好自豪。佢哋通常块面朝天，鼻孔向上，抬头挺胸。所以我就一定要将官袍嘅前幅做得比后幅更长。几年之后，当他投入公务，他的头脑因着伤痛的经验就会清醒，他会冷静面对前面发生的事。这个时候我就会剪短官袍的前幅，等他可以和后幅的长度相同。再后来，当他年纪老迈，因着年龄和公务的粗鲁，以及成世人努力所吸取的谦卑教训，那时我就必须再次地修剪那件官袍，好令到后幅比前幅更长。因此，先生，我必须知道你的年资，好为你制造一件合适的官袍。洗脚是新约教会一项独特的操练。提摩太前书5章10节讲到，保罗劝勉寡妇要行善。根据国际标准圣经百科全书 International Standard Bible Encyclopedia 关于脚的注释，巴勒斯坦的街道不是很干净，以及东方人有除鞋才可以入屋的习惯，这就导致洗脚在当时成为了必要、健康又合乎礼貌的社会习惯和行为规范。因此圣经中都不乏帮人洗脚的记载，例如创世纪18章14节，亚伯拉罕在万利橡树那里接待三位天客的时候，就拿水来到叫他们洗脚，而在耶稣被捕的前一日，他亦都帮门徒洗脚，为他们树立榜样，使他们可以学习谦卑自己，以爱心服侍他人。为什么谦卑是得着而不是失去，是力量而不是软弱，是获益而不是损失呢？第一，谦卑在爱中得以完全。 Humility is perfected in love。 逾越节以前，耶稣知道自己离世归父的时候到了，他既然爱世间属自己的人，就爱他们到底。吃晚饭的时候，魔鬼已将卖耶稣的意思放在西门的儿子加略人犹大心里。耶稣知道父已将万有交在他手里，且知道自己是从神出来的，又要归到神那里去，就离席站起来，脱了衣服，拿一条手巾束腰，随后把水倒在盆里，就洗门徒的脚，并用自己所束的手巾擦干。约翰福音13章1至5节。在东方，尤其是亚洲，一日冲凉冲好多次都不稀奇。相比之下，很多的美国人通常只是一日冲一次凉。作者我曾经长期在热带的马来西亚居住，每日都要冲凉2次以上。当你从外面骄阳似火的环境之下匿入房间，你即刻会开启风扇或者空调，等身体稍微降温就会即刻冲凉，但是冲完凉没几耐，汗水又会从头上从颈流落嚟，手上变黐立立，心里面亦都开始觉得烦躁。2006年当我移居香港，不知点解我竟然可以一日只冲凉一次。亚洲有好多地方屋入面都唔装空调，风扇是最普遍嘅家居设备，但是启动佢之后，好快就会令人有浓浓的睡意。相比之下，购物中心的确是一个好的去处，但行到那里都不是很容易的事。记得后生的时候，我
我经常用一条细的毛巾来抹面，并且亦都用来抹双手和身体，但就不会用在脚上面。抹过之后就要将毛巾洗干净，否则它就会发臭、变烂和变色。你可不可以想象在酷热的巴勒斯坦，入屋之后不冲凉，吃饭之前不洗手、不洗脚呢？脚在身体的构造上是最底下、最末的部分，洗脚是最卑微的工作。当时的人没有皮鞋、短袜或者长袜，多半是穿着凉鞋或者拖鞋。要求屋主为客人洗脚，不单止是不适当、不合理，甚至是会触犯主人。因此这一项卑贱的任务通常就会交给低微的仆人去做。如果仆人不在这里，主人就会在门口摆放一桶水，方便客人洗脚之后再入屋。当时的仆人最讨厌做的工作就是帮客人洗脚，他们最怕被称作洗脚的人。因为如果是屋主帮客人洗脚，至少客人会对屋主客气地讲声多谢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或者你真是不应该这样做。但是洗脚的仆人就不会得到这样的尊重和感激，他们不会听到客人说，哇，你的手真的很有技巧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或者说我怎样报答你呢？他们不会得到贴士，没有问候，亦都没有拥抱。仆人的心里面只是寄望客人不是来自远方，不是常客，更加没有很长的脚趾甲。这个时候耶稣不是主人或者仆人，门徒亦都不是，经文没有提及屋主是哪个，亦都没有讲明哪个有洗脚的任务。当其他人很舒服地倚在地上，耶稣就离席站起身。约翰福音十三章四节讲到，为了使外袍不会被整邋遢、整湿或者妨碍他做事，耶稣就除了外衣，拿一条手巾束腰。随后约翰福音十三章五节又讲到，他将水从水缸倒一盆里面，就洗门徒的脚，并且用自己所束的手巾擦干。请留意，洗脚的人是必须跪低，不可能站在那里才可以洗到其他人的脚。洗脚是肮脏、无需技能、兼且吃力不讨好的工作，但是耶稣要表达的是，这些是出于爱的行动。因着爱，洗脚是自愿选择去做的事，而不是重担，是喜乐而不是勉强，是特权而不是职务。爱使苦可以变为甜，使无益变为有益，使可憎变成可喜的工作。耶稣帮门徒洗脚是出自爱，而不是一个社交实验或者德性传承的考验。约翰福音十三章一节这段经文强调，耶稣最后的行动是基于他离世以及对门徒的爱。第二，谦卑在规限中可以实行。 Humility is possible within limits。 哀悼西门彼得，彼得对他说，主啊，你洗我的脚吗？耶稣回答说，我所做的你如今不知道，后来必明白。彼得说，你永不可洗我的脚。耶稣说，我若不洗你，你就与我无份了。西门彼得说，主啊，不但我的脚，连手和头也要洗。耶稣说，凡洗过澡的人，只要把脚一洗，全身就干净了。你们是干净的，然而不都是干净的。耶稣原知道要卖他的是谁，所以说，你们不都是干净的。约翰福音十三章六至十一节。有个朋友曾经传给我一封十分之好笑的 email， 标题是做工作。一些忙碌工作的人看了亦都可能会认同。这一封电邮是这样写的，我累啊，这两年来我一直埋怨我有贫血、缺少维他命、节食和其他几十种的疾病，但现在我发现并不是这样。我很疲倦是因为我工作过劳。这个国家的人口是2亿3700万人，其中1亿0400万已经退休，剩下1亿3300万人要做工，其中8500万人还在上学，剩下4800万人要做工，其中2900万受雇于联邦政府，剩下1900万人要做工，其中400万人在军队里面，只剩下1500万人要做工。
其中的1480万人为州或者是市政府工作，剩下20万人做工，188000人在医院里面，现在只剩下12000人做工。如今有11998人在监狱里面，最后只剩下2个人做工，就是你和我。你坐在那里读这封信，难怪我过劳了，我是唯一做工的那个人。 John Hunter 曾经讲过，神拯救你不是去成为一名惊人的人 sensation， 他拯救你是去作一个仆人 servant。 当耶稣帮门徒洗脚的时候，彼得的反应是可以理解，他舒适地坐在那里，同时又不忍心让耶稣做这种卑微的工作。事实上，很多人都觉得被动地让他人来到洗自己的脚，远不及主动地洗他人的脚要好。我在教会亦都参加过一次洗脚服侍的经验，被服侍者很不自然地坐在张凳上，尽量避免眼光的接触。反之，当他有机会去洗其他人的脚，就急不及待地换角色，好积极地洗他人的脚。彼得见到耶稣帮每个门徒洗脚，就感觉到困迫而坐立不安。他希望耶稣洗过第二或者第三个门徒之后就停低，因为到了这个时候，他们已经可以体会耶稣的用意。不过耶稣的行动没有停低，轮到彼得的时候，他提着一个明知故问的问题，他稍作拒绝，但是没有采取任何的行动。彼得是否认同耶稣所作的事呢？他可能是同情，但绝非认同。他虽然不想接受耶稣为他洗脚，但是亦都没有兴趣洗其他人的脚。这一点可以从他轻微的反对中显明出来，因为他不想表现得难为情、不安和一言不发。他想表现得不自私、关心，而且是代替他人设想。可能那时的彼得真是同情耶稣，或者为自己以及当时的状况感觉到难为情，但他没有任何的行动。他没有什么都不讲就将任务接过来，分担耶稣的工作或者提供帮助。彼得可能认为他的出言反对耶稣洗脚会迫使其他的门徒就范，会令到其他的门徒很尴尬地提出自愿承担洗脚的任务。当然，耶稣这样做原意并不是要将洗脚设定为教会的传统、圣礼或者习俗，正如现在一些宗派所了解的一样。因为在第15节中，耶稣明言这样是要为门徒立下榜样，并且在第1和第34节都提到这些是出于爱的样式。事实上，耶稣帮门徒洗脚是要表明作仆人的道理，而不是关乎救恩或者成圣，因为耶稣是洗了所有人的脚，包括了不得救的犹大。后来耶稣改正彼得的想法，他说凡洗过澡的人，只要把脚一洗，全身就干净了，你们是干净的。彼得后来才明白，耶稣这一项行动的背后，实质是有更深的属灵意义和象征。它不关乎一只或者两只脚被洗干净，几多人会受惠，或者用几多时间来到洗脚。耶稣要教导的是态度上面的谦卑，而不是行动上面的谦卑。免得有人错以为谦卑 humility 是羞辱 humiliation， 服侍 service 是奴役 servitude。 第三，谦卑是领袖必备的条件， humility is the priority of leaders。 耶稣洗完了他们的脚，就穿上衣服，又坐下对他们说，我向你们所做的你们明白吗？你们称呼我夫子，称呼我主，你们说的不错，我本来是，我是你们的主，你们的夫子，尚且洗你们的脚，你们也当彼此洗脚。我给你们作了榜样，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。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，仆人不能大于主人，差人也不能大于差他的人。你们既知道这事，若是去行就有福了。约翰福音13:12-17。有一部旧电影 Camelot， 讲述的是传奇的英雄英格兰阿瑟王，在他为国土带来和平之后，他怀着宏伟的意象，
要召集欧洲各地最勇敢、最高贵的骑士，来到协助他统治百姓，对抗邪恶，维护和平，伸张正义。当然，骑士本来就是一群喜欢竞争、拼搏和对抗的勇士，因此这一班的骑士分门结党，彼此争斗，力图讨好亚瑟王，争相成为他的左右手，就成为了意料中的事。皇后见到这个形势，就问亚瑟王有什么计划可以阻止骑士间彼此争斗，以免国家陷于分裂混乱，并且促使他们可以记起本来要为国家带来和平和稳定的使命。亚瑟王就表示，他将称呼这一群骑士为圆桌武士 Knights of the Round Table， 因为这24位最优秀的骑士不会坐在典型的三角形、矩形或者方形的台旁边，他们将围绕圆桌而坐，这样一来所有的武士地位都平等，没有一个人看起身比其他人更加优越，亦都没有一个位置高于其他的职位。约翰福音13章12至17节的经文中，只有第12节的明白含有命令语气。耶稣后来亦都解释，帮门徒洗脚是他作为夫子以及主所树立的榜样。主这个称号在这段经文中出现了五次，分别是约翰福音13章第6、第9、第13、第14和第16节。耶稣帮门徒洗脚就是要树立榜样，没有其他的因由。榜样可以是用行动去展示某个重要的属灵原则，内心比习惯更加重要，因为习惯太有限制，太注重外表，太强调动作。如果你改变心意，你的行为亦都会改变。反过来讲，如果只改变一个人的行为，不一定就可以改变他的本质。谦卑的榜样是为众人树立，特别是为领袖。约翰福音13章14节，耶稣说，你们也当彼此洗脚。13章15节又讲到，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。虽然耶稣当时是自己一个洗门徒的脚，但是他并非将洗脚的任务只交托给一个人来到完成所有的工作。他没有指名道姓委派一个门徒，或者任命一些人成世都做这份工，不是，他们必须轮流彼此洗脚，每个人都必须参加，没有任何的例外。没有一个门徒比其他人更加优越、美丽、高尚、清高或者圣洁，致使他们不用弯腰去洗其他人的脚。这些亦都是为了针对西比泰的儿子雅各和约翰之前的野心要求，以及门徒之间的争论。虽然彼得、雅各和约翰是耶稣的亲密伙伴，但他们不是耶稣偏爱的领导群。约翰福音13章17节的有福了，这个词在耶稣的讲论中经常用到，它在希腊文圣经中一共出现了30次，但在这里有不同的意思。耶稣通常说什么人有福了，或者你们有福了，或者你就有福了，但是这次他说若是去行就有福了。耶稣其他的祝福，尤其是马太福音5章5至11节的登山部分，通常讲明何人蒙福，但今次就强调如何蒙福。一般蒙福的状态是指人的状况或者心态，是一个结果或者存在。我们不清楚如何达至这种蒙福的状态，过程亦都不明确、不清楚。但在这里，我们看见一个蒙福的办法，而且是有保证。一个人若以爱心谦卑服侍他人，并且跟从耶稣的榜样，神的祝福就会应许在他身上。结语：耶稣刻意洗门徒的脚，因为他知道自己离世归父的时候到了。耶稣知道犹大的背叛和他即将离去，不过洗脚不是耶稣最后的行动，而是他留下永久的榜样和态度。约翰福音13章15节，榜样这个字在福音书中只出现一次，是耶稣唯一留下要我们效法的东西。谦卑不是令人兴奋的事，而是要逐渐养成的态度。你是否被吩咐或者感觉愉快的时候才去服侍呢？你怕不怕其他人当你是侍者、服务员或者雇工？
还是你将自己看为忠于天父的仆人呢？谦卑不是艺术、潮流或者人际间的竞争，亦都不是表演、绝技或者技能。耶稣不在乎你对职业康复治疗有多少认识，对客人有多敏感，做事有多快或者多干净，或者可以洗多人的脚。谦卑是一种态度，而不是一种活动。谦卑不是法律，而是一生中最基础、最重要、最核心的功课。谦卑有其限度，而不是权衡利益的工具。如果耶稣，我们的导师、主，从天父而来，万物都伏在他的脚下，他可以谦卑地以仆人的身份来到这个世界，我们还有什么可以感觉到自豪、傲慢或者自高的呢？既然耶稣已经为我们设立了榜样，你是否可以毫无埋怨、忠诚而充满爱心地学习和跟从他呢？查经讨论：第一，是描述经文中耶稣帮门徒洗脚的背景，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1-3。第二，是描述耶稣的行动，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4-5。第三，彼得对耶稣要洗他的脚有什么感受？为什么他不想让耶稣洗他的脚呢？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6-9。第四，耶稣对彼得有什么教导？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6-9。第五，耶稣对干净有什么教导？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10-11。马太福音5:8。约翰福音15:3。第六，耶稣在洗脚的事上有什么明确的教导？参考经文约翰福音13:13-17。主的榜样是什么？第七，讨论以下问题：一，主为门徒洗脚，门徒有什么感受？如果主今日洗你的脚，你有什么反应？二，彼此洗脚是什么意思？是彼此服侍、彼此饶恕、彼此帮助，以致在主里面得干净，还是其他呢？三，耶稣为众门徒洗脚，这件事对快要出卖耶稣的犹大有没有意义呢？为什么？他能不能够得到洁净呢？为什么？四，我们既知道这事，若是去行就有福了。我们的小组、团契可以如何实践这个教导呢？应用分享：第一，如果今日主洗你的脚，你会有什么反应呢？第二，如果主吩咐你去洗一个人的脚，那个会是谁呢？为什么？第三，我们既知道这事，若是去行就有福了，我可以如何实践这个教导呢？作者：叶福成、莫瑞英，天道书楼授权录制。